Hello， 大家好。首先，大家来看的是，如果刷短影音可以赚钱，你会想要一直滑一直滑吗？再来，你知道吗？马尔蒂夫除了海岛观光很漂亮之外，战略价值也很高哦。中国跟印度都抢着跟他做朋友。最后，中国年轻人现在流行穿的丑丑的去上班，越恶心越好。背后原因是什么呢？一起来看。你知道短影音社群平台 TikTok 在法国、西班牙跟日本有推出一个 App 叫做 TikTok Lite 吗？点进去看，虽然它的页面跟 TikTok 大同小异，但其实它更轻量，占用的记忆体跟需要的网络频宽都比较少。另外，它还有一个特别的功能是，使用者可以透过完成各式各样的任务来赚钱，用越多赚越多。法国《费加洛报》的记者就实际测试这样的奖励机制是怎么运作的。以法国境内为例，记者发现每观看25分钟可以获得4200点，每天可获利的观看上限是85分钟，累计1万点可以兑换1欧元，换算下来一天看85分钟的话，大概可以赚到50块台币。除此之外，按赞、邀请朋友、追踪账号、连续登录也都可以获得点数。点数可以换现金之外呢，也可以抖内给喜欢的网红，或者是换成电商平台亚马逊的购物券。哎，乍听之下好像还不错，有得玩又有得拿。但是换个角度想，其实 TikTok 就算没有奖励机制，也已经让人有成瘾的疑虑。许多心理学研究更指出，过度使用 TikTok 等社群媒体可能对青少年的身心发展会有负面的影响。所以 TikTok Lite 的奖励机制也因此受到批评。人类学教授彭拉达认为， TikTok Lite 不断的发送通知给使用者继续任务以换取点数，对青少年来说是一种可怕的陷阱。法国数位事务部长费拉里也曾经在社群上表示，以观看时间换取对应酬劳的机制存在着争议性，违背了法国建立数位社会的原则。各方对于 TikTok Lite 的疑虑也促使欧盟介入。欧盟执委会20号宣布，依照数位服务法要求 TikTok 要提供 Lite 的风险评估报告，以及采取了哪些措施来降低可能风险的资料。另外，欧盟执委会表示，其实 TikTok Lite 在欧洲推出之前就应该依法向欧盟提供风险评估，可是 TikTok 没有做，就直接上架应用程式，该交的资料也是一拖再拖，表示如果 TikTok 在期限之内没有补齐资料，就可以依法处以 TikTok 全球营收1%的罚款，以及暂停新版 Lite 在欧盟上市。最后，我们再从法规层面再深究一点，会发现 Lite 的争议点主要是在于未成年人的身心健康是否会产生负面的影响。按照欧盟数位服务法的规范来看，像 TikTok 这种有好几千万用户的超大型网络平台，必须对于系统性风险，比如说对未成年的影响进行风险评估。对此， TikTok 的因应做法是只开放给18岁以上的成年人使用 Lite， 新用户要注册的时候会进行年龄审核。不过，欧盟对于 TikTok 的年龄审核系统抱持着怀疑的态度，认为能不能有效的核实年龄是一个问题，所以才会要求 TikTok 要缴交更多的风险评估报告。就算对国际政治不太熟悉，大部分台湾人都知道，台湾对中国跟美国来说很重要。中国想办法要统一台湾，美国则是反对任何一方单独改变台海现状，希望保护民主价值。不过你知道吗？在世界另一端，有一个更小的群岛也牵动的两个大国之间的政治布局。马尔蒂夫21号举行国会大选，总统穆伊祖所属的政党人民全国大会党在93个席次当中取得了压倒性的多数，66席。也就是说，亲中的穆伊祖掌握国会多数，未来可能推动更多与中国密切相关的经济合作，也可能梳理跟传统援助国印度之间的关系。大家可能都听过，马尔蒂夫的海岛观光很发达，但可能对他跟其他国家之间的关系不是很了解。所以在解释这场选举的重要性之前，我们先简单来聊聊马尔蒂夫这个国家。马尔蒂夫位于印度的西南边，是一个由1192个小珊瑚礁岛组成的国家，人口只有50万人。而马尔蒂夫就像我们所知道的那样，主要是以观光旅游业为生，每年65亿美元的经济收入当中，有60亿美元，等于是90%以上都是来自旅游业。
另外，因为它都是一格一格小珊瑚礁的，地形很低，所以也是全球最容易受全球暖化、海平面上升影响的国家之一。因此，无论是要吸引更多的观光客，创造更高的经济收入，还是要预防气候变迁影响，马尔蒂夫都需要更多的资金投入基础建设。而看看岛上建设背后的金主，就知道有哪两个国家希望争取跟马尔蒂夫更紧密的关系。马尔蒂夫维拉纳国际机场以及连接首都马来跟机场的席纳马大桥，都是由中国企业出资兴建的。而正在兴建的地拉马来大桥，则是由印度出资，把首都附近三个岛串联在一起，在长度、规模跟价格上都超过了中国桥梁，被称作是马尔蒂夫最大的民用基础设施项目。好，那说了这么多，所以为什么中国跟印度都想要拉拢马尔蒂夫呢？主要还是跟它的地理战略位置有关。华普智库哈德逊研究所的资深研究员常伟贤表示，许多国家的能源运输仰赖阿拉伯海跟印度洋的海上交通线，而这些路线无论怎么走都会经过马尔蒂夫附近的海域。也就是说，如果任何一国可以在这片海域永久部署海军舰艇，就能展示攻击或者是保卫区域交通线的能力。而中国跟印度两大国，由于他们都不只想保护自己的石油通道，更想做整个区域的安全提供者，也就是当这个区域的老大哥。因为一旦有能力为别的国家提供安全，影响力就越大，周边的小国也会仰赖这个区域强权的保护。所以如果中国成为安全提供者的角色，印度就会在这里失去影响力，反之也是如此。因此，这次亲中派的全国人民大会党获得胜利，代表大多数的选民支持总统穆伊祖向中国倾斜，未来马尔蒂夫在基础建设等方面的经济合作也会更加的向中国靠拢。在 Instagram 上，有时候我们会看别人拍 OOTD 今日穿搭，看怎么搭配一些时下流行的单品，才能更时尚、更有个性。但现在中国的年轻人最流行的可不是比谁穿得漂亮哦，而是比谁穿得更俗、更恶心。从今年年初以来，中国年轻人在社群平台抖音上刮起了上班恶心穿搭的旋风。有的人穿短版粉红棉外套，配一个及膝的棕色毛衣，里面再套一件格子睡裤，脚上再套上一双雪靴。有的人则是走怀旧路线，穿上破裤之后，再把上衣塞进松松垮垮的裤子里，最后再拿一个医院免费发的袋子当做公事包，去完成上班的穿搭。最早开始这个系列的 Kendall S 曾经在影片中表示，上班前有洗脸就算是对公司最大的尊敬了。另外也陆陆续续有人拍影片表示，因为穿得太丑，被主管叫去问话好几次，说上班的穿着应该要斟酌考量一下公司形象。结果大家不但没有停止这些风潮，反而还开启了谁的工作服最恶心的比赛。那为什么中国年轻人会开始流行穿得很丑去上班呢？首先还是跟中国整个经济环境不景气有关。纽约时报就分析，随着经济成长放缓，薪水冻涨，工作机会减少，许多年轻人不只选择躺平佛系工作，也对上班要穿正装、打领带等等的得体的衣服不屑一顾，反映出中国年轻人对过去几十年来那一种充满野心跟奋斗的生活越来越反感。简单来说，就是公司付多少薪水，我付出多少心力。那既然公司不愿意给更高的报酬，那么更好的工作品质跟工作服装就免了吧。那除了这层消极抵抗的心理因素之外，通勤压力也是更实际的原因。因为穿得漂亮是需要时间精心打扮的，可是年轻人工时长，通勤时间也长，根本没有多余的时间再去注意自己的外表。生活在深圳的张涵受访时就表示，年轻人很多都在国内一线城市上班，可是这些地方的房租很贵，为了省钱只能租远一点的房子，但这样通勤时间就会拉得很长，如果前一天还要加班加到很晚，隔天根本爬不起来，久了年轻人就会觉得与其花时间早起打扮，还不如睡饱一点。抖音上就有许多人分享怎么穿得更居家舒服，可以让公司跟家里一样，两者没有界限。最后，比起上一代人，现代年轻人更愿意将自己的感受放在第一位。怎么说呢？大家可以仔细看看这些被说恶心的穿搭，其实它主打的就是保暖、实用跟舒服。中国南方城市比较多室内不会装暖气，冬天有时候寒流来就会特别冷，所以穿上这些不那么贴身显瘦的羽绒衣，或者是全身包紧紧的头套、长袜，其实是很抗风跟保暖的。另外，去公司工作常常就是要坐在办公室里一整天，这些相对柔软亲肤的衣服也会让人穿起来更舒服。中国心理咨商师肖雪萍就表示，这个趋势展现出年轻人更关注自身需求，而不是在意他人的眼光。我们常常担心别人对自己产生负面评价，所以有时候不能真正根据自己的状态来调整穿着，
而他也认为，与其说恶心穿搭是一种社群风潮，它更像是一种年轻人集体释放压力的出口。以上就是为大家精选的国际新闻，希望帮大家跟上时事。国际之声，我们下次见。Pill 的部分呢，想跟大家聊聊短影音这个话题。不晓得你们有没有这样子的经验，就是我前阵子碰到一个很大的困扰，就是虽然短影音不用特别去选影片，所以滑起来总是会很顺畅啊，舒压的一直滑下去嘛。但是有些时候，我觉得它推给我的影片虽然很热门，但是不一定有营养，所以滑起来就会觉得很烦恼。那到后来呢，身为广电系的我就想到一个用你的魔法对付你的方法，那就是决定把短影音的主动权拿回来。那我的做法是呢，我会先想好自己大概想要看什么样子的内容，比如说像国际时事啦、艺术、人文、文学等等的这些种类。接着我就在短时间内大量的去按这些账号贴文或是短影音的赞，这就是呢在教育我的演算法，告诉他说我喜欢的是这个，请多推给我。简单来说就是用主动搜寻来快速调整演算法。那试过之后我觉得这个方法很有效，我觉得自己的社群内容滑起来就比较清澈一点，那就是跟大家分享这个小撇步。那至于第一则新闻，给我积分或是点数来滑短影音的这个方法，我个人觉得呢，短影音之所以可以滑很久的关键在于不知不觉，所以如果还要我破任务解成就来滑，我就觉得反而好像没有那么舒压了啦。以上，我也很好奇大家对于现在短影音生态有什么样子的想法，欢迎在底下留言分享哦。那影片的最后呢，要感谢所有付费支持我们的频道会员，特别是每一位干爹干妈等级的会员，欢迎加入会员的一员。如果你喜欢我们今天的影片，记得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接收所有通知，就不会错过我们的最新影片喽。